亮，差一点点就看完了。今天呢，要来开箱陈先生的新玩具。住2天，然后他就回来了，他就接回来了。婆婆你在干嘛？婆婆你在干嘛？婆婆你在干嘛？嗨，大家已经接近营区了。我们这是偷吃布，这个在之前的影片已经有用过了。大家想要当好媳妇的话，就是可以去全家买全家煮。这是要在陈先生朋友的面前大展身手，所以呢，我就决定偷吃布，现在要去全家领。你干嘛拍谁？你很不好意思哎。不好意思，现在是定在营区附近拿就好了。这是定在竹东的东风店。要多的啦 Oh my god！ 不是，我们车子放不下了。我觉得我们朋友叫我们在这边取，真的是太机智了。知道我们在哪一区吗？我要一只。这什么有什么口味3只巧克力口味。要香草跟巧克力。哇！他骑机车上来卖的，阿贝骑机车上来卖。阿贝骑机车上来卖，这个做这生意也很辛苦哎。对啊，大家这营区有卖把布哦。走旁边啊！黑暗荣耀，差一点点就看完了。有很多人只穿下面穿那个。对啊。嗨，大家，我是陈太。今天呢，要来开箱陈先生的新玩具，是我们期待已久的萤火台。哇！它不是普通的烽火台，它是一个多功能的烽火台。不要看它这样小小的一个，它是一个日本的品牌叫塔库比。我先讲，就是我很期待烽火台一个原因，是因为大家知道我们到现在还是一个卡式炉，烽火台的出现就是有点让我们可以暂代，就是卡式炉，因为刚刚陈先生有说嘛，它是一个烧烤炉。没错，它是一个多功能烧烤炉，它兼具了烧烤炉的功能，它也兼具了烽火台的功能。对，它最厉害的地方是我自己觉得它真的非常小。之前在想说买烽火台的时候，就怕说如果买那么大一个就很麻烦，要收很麻烦，然后我们车子又越塞越多东西，然后它那么小那么轻巧，就是才1.59公斤，我拿起来就是也是很不费力这样子。这已经是它全部的配件了，可以看到这个厚度，就是非常小，然后就是完全可以收纳到这个袋子里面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把它组装起来吗？它有个优势，号称30秒可以组装，我给你30秒的时间。好，没问题。这个旁边帮我上那个码表，哒，然后给大家看是不是？好，所以我现在不能碰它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开始。好像在玩那种魔术方块哦。你不要紧张，你不要紧张。几秒了？15秒。才15秒，那我可以慢慢来啦。20秒了。23秒。紧张就会这样出错。几秒了？30秒，刚好30秒哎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它其实结构非常简单，它就是由这个4片金属组装起来的。这个是他送的隔热的木板，它真的是原木哦，我觉得很有质感，蛮贴心的。它这个有看到它这有很多卡扣，对不对？这一片是它的燃料板，那它是可以调高度的。
那比如说今天我是要用木材的话，我就可以把它放低一点，然后这边就可以放多一点木材，然后下面就可以接那个木材的灰。好，那如果我今天是要用酒精炉，像我这酒精是这样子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可以把它架高一点，让它离那个对，让它火源可以离上面高一点，比较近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它这个设计是真的蛮聪明的。这一次你啧募资购买这个商品，也可以一起买这个酒精炉，然后我们待会就是会使用这个酒精炉来做料理。上次用那个嘛柴火到处去捡树枝，这次想说不捡树枝了，我们用酒精灯。然后呢，它这上面就是这个就是它的烤网。那基本上如果你是要烤东西的话，或是加热东西的话，你可以直接酒精炉这样子，它就可以来做加热。它除了这个以外呢，它还有附这个烤盘。这个烤盘就是可以垫在上面，它就是一个小小的一个料理平台。对，那你就可以来煎蛋或是煎火腿。然后现在再介绍一个，我觉得这个官方很贴心这个配件。然后这个手把就是让你移动这个台面的，比如说你现在做好料理了，你是可以这样移动的。除此之外呢，如果你要移动整个焚火炉，它这下面也有一个，也是可以让你这样移动。哇，是不是很方便？很轻松哎。啊，这样子因为它一定会很高温嘛，所以你就不会被烫到这样子。我觉得整个设计上面就是我觉得非常的贴心。刚刚有讲嘛，它可以用非常多的燃料嘛，但我自己觉得在料理的时候还是用酒精的炉来做火源的控制，我觉得比较简单一点。因为如果你用柴火的话，像上次我们用柴火煮汤，那汤就一直滚。可是如果是酒精炉的话，你可以去调节它的火力大小，我觉得是比较方便的。那如果你是晚上要取暖的时候，它就可以变成一个焚火台，小小的暖炉。对，你就可以用木头的火源，那我觉得就是非常好用。大家有什么推荐的木头可以？有推荐这种小木头吗？因为我发现市面上的木头都蛮大的，都要自己批耶。哦，是红色的哎。你知道为什么红色吗？因为酒精膏也是红色，避免误食。哦，好了，这样可以了。哇，可爱。这就是我们这次的小小的焚火台，好适合我们哦，好可爱哦。金沙豆腐，又是金沙豆腐，你很像偷看小抄的人哎。哦，大厨哦，今天是大厨哦。哇，泡菜炒猪肉，对，好猛哦。有点湿，真的就起了。好球哎！没判，好球吧？那球这么歪，给我好。他住2天，然后他就回来了，他就切回来了。不然让火熄掉啊！现在垒包上的跑者脚程有吗？有烧焦味吗？跳舞哦。你手烫吗？蛮烫的，为了小孩没办法。全世界最好吃的棉花糖，你会很惊讶，原来这就是棉花糖的味道，很厉害，对不对？他掉了。我把它命名叫岩浆棉花糖。那你有你吃完1到10分，你要告诉我你觉得它是几分，好不好？1到10分，准备好了吗？会爆浆哦。1到10分，你先吃它那个，但你要小心吃，因为它会爆浆。真的，我真的没有夸张。小心牙签哦。吃好小口。他说什么？他怕爆浆。对，请问你要给几分？大口。大口一点。不会烫，不会烫，很好吃，对不对？哇！我帮你妈加热一下。多少？几分？太好吃了，讲不出来。几分？100。很满意这个。后面是在排队的，这是1号客人、2号客人、3号客人、4号客人。你都有，来吧。一口一颗。会太烫吗？不会，那不会烫。我刚刚一口，他也以为他会烫，那我就一口吃掉了。吃得很干净哎。买不买？买不买？不
付钱了。真的很香，里面很圆。就棉花糖而已，有这么屌？你不懂，我刚刚也，刚刚也不懂。会没糖。里面很软，但是不会烫。外酥内软。可以。老板，你们卖完狮子，这个就是一波风潮，大家跟风买完，后面就像蜂巢冰淇淋一样，还有那个蛋挞一样。红极一时。干嘛？我也没吃过这么好的早餐。你几点起来用？4点。你早餐店啊？好夸张哦！你是哇，是热压吐司机用出来的吗？当当！大家如果对这个多功能烧烤炉有兴趣的话，资讯栏那边可以找到这一次在嘖上面的募资资讯哦，推的。嗨，大家，我们这次来的是在新竹五峰的山岚露营区，然后山岚营地基本上蛮难抢的，那时候我们也是费了一番功夫才抢到山岚营区。然后等一下带大家 tour 一下，感受一下山岚的魅力是什么。我们这次主要不是在山岚它的那个算什么？大家最抢的那个对森林系那一区，我们就是在比较普通的。那我先带大家就是 tour 一下我们这次的营区。我们现在是山岚的入口，一走进来的话就会看到，就是这一区就是我们这次的雨棚区。因为那时候朋友有一个担心，就是希望今天就算下雨，大家也可以一起成行。没错。所以如果在这个前提之下呢，就是找雨棚区就是最好的备案这样子。然后它就是有木栈板的，就算遇到下雨没有泥泞的问题。那我们这次遇到好天气，然后这边是6帐包区，它比较特别的是它停车场是在旁边，它不是车停帐边，所以你在这边卸完货之后，其实你车子是要停在这边的。我们这个6帐呢，它有2个洗手槽，煮饭的洗手槽，是觉得算是蛮方便的。基本上如果你是在雨棚区的话，帐篷撤掉，你们才能够看到现在这么漂亮的 view。我们也是撤掉之后，才真的感受到这个 view 有多漂亮。其实很舒服，而且它这种就是看旁边看得到公路，有一种在那种美国美剧里面会看到那种，等一下可能会有狼人跑出来，你有看过吗？想象力蛮丰富的。而且我很喜欢这种树，这不知道叫什么树，有人可以跟我讲吗？它上面有那种松果。松树啊。哦，这就是松树。对。算了啦，在子约之后，我已经没有什么好害怕的。松树，好，它的最大的优点，我觉得就是有饮水机，因为有饮水机可以减少掉非常多煮热水的时间，它就是有一般温的跟热水，然后旁边就是清凉饮料，但是它没有清凉饮料，这就是冷藏，然后这是冷冻，冷冻就是蛮大的，然后再来是厕所。厕所的部分的话，它有就是这个是蓝草区使用的，就我们旁边的那一区是蓝草区，这里总共有3间的淋浴，它的淋浴空间算是蛮大的，就是也有放架子啊，然后旁边有蛮多挂钩。厕所的部分有蹲式跟坐式。OK。然后热水的部分我讲一下，我不知道你昨天洗澡的体验怎么样？我觉得蛮舒服的。但是呢，它只要你调偏一点，它就会变很冷。哦。所以我有一点难抓到那个烫跟冷之间的那个平衡。好，这边呢是蓝草区，它有3帐，它是可以搭3帐的。对，然后补充一下，就是刚刚那个冰箱啊，跟那个卫浴厕所部分，会是蓝草区跟雨棚区一起共用的。所以大家借的东西还是自己带个便利贴贴的。其实蓝草区的 view， 我觉得又更棒，它这边有一个 view 就是没有遮挡，而且它有樱花树，看。这是樱花还是梅花啊？这应该是樱花啦，还是梅花？你看它这个 view 很不错。对。带大家去看一下森林区。这边就是森林系的停车场，这边就是一帐一帐的营区。这边有这个凉亭
挺的椅子哎，这边真的很不错哎，而且在这里就不热了，夏天应该很适合找这种。我们没有真的路过这种一丈一丈的森林系，对不对？没有。很不错哎。对啊。它是小石头。有分碎石头的，可是你看像这个也有站板啊。对。7号是有站板的。哇，但这种的缺点应该就是站跟站之间离得很近，比较没有那种私人包区的感觉，然后可能会被彼此的之间干扰，声音除非你就要一群朋友，大家把某个区域锁住这样子，把这个全部木栈板全包才有可能，不然的话就是会有别的营位，然后你可能怕打扰的人可能就会比较不适合这样子。这边应该就是营本部营主的家。很凉哎，会想穿外套。夏天就是这种比较适合，很不错哎。那最后这样子很像日本，可能要进去澡堂洗澡那种，但其实你靠近看又会觉得还好，又变铁皮屋了。对，它如果是木做的话会很赞，很漂亮。他们这里也是一样有饮水机，然后冰箱比较多，因为他们比较多营位嘛，14丈锅炉用的，然后这边厕所也比较多。这个营区呢，我觉得如果是来这边的话，感觉住森林系的是比较推荐的，就是可以享受到的景色比较好，然后再来要入夏天了嘛，那边也比较凉，然后它来的路也是蛮不好开，我来的时候也是蛮头晕的，加上我前一天睡不好，所以我整个身体状态很差。标准的五峰路啊。对，陈先生最害怕的就是在五峰的营地。五峰真的就是噩梦。它还是有它的优点，就是它饮水机嘛，然后该有的设备它都有，所以基本上也不用太担心这样子。没错，大概是这样。然后这里的美景就大家各自来这边自己领略一下了。好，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边啊。如果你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不要忘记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分享给更多喜欢露营的朋友，你才会干燥测收哦。OK，这就到这边，拜拜。